大家好，我是丁超。今天是还是一个反弹的，但是今天的结构啊，已经有一点要小心哈。我已经跟各位讲过，就是涨起来之后啊，你要开始站在卖方，等到回撤再买啊，不是说会跌下来多少啊，就是我今天在非凡台连线讲过了，就是现在涨了1600点了吧，将近了。应该是快了，你看、啊、那么快的时间了、啊，因为上个礼拜就涨了将近1000点，顶礼拜这支长虹啊，就涨了快1000点。那我要来讲过啊，我讲我在月初的时候跟你讲说，从18619跌下来到上个月最低点，那。这个月会出现一个中长红出来，你看跌这么多，跌了快6000点，那涨个1-2000点，这个月涨个1-2000点，合理啊。你们做工作就是这样想嘛，你落6000点，假设以后还要再跌6000点，那是不是先涨个1-2000点，再跌6000点？是不是应该要这样想？哦，我说正常人是不是要这样想？这也不用什么技术啊。那你认为说跌6000点，未来还要再跌6000点？那总不能说6000点再加6000点都没有反弹，然后一次跌12000点啊？啊，那边要双顾了，怎么选举？同学们好。我在上礼拜跟你讲说选举行情策动，我没有在讲政治，我只是讲台湾有一个选举，对不对？台湾是不是有个9合1选举？你也知道，你知不知道台湾有个选举？那上个月跌到了12629点，那如果这个月要选举再度的崩盘，请问一下，有人要投票吗？有人要选举吗？有人心情会很好吗？当然放空的会心情很好了，但是放空的或是卖股票的毕竟占少数嘛。那还有一点你就要想清楚嘛，我讲的很简单的嘛，我跟你说有双股行情，不是说每次每一次都一定会有，我是说这一次会有，我没有说每一次都是要这样，因为你十月份没有涨还大跌，如果十月份是大跌，假设十月份是九月十月是大涨，那我们对于十一月的选举行情就没有什么期待选举行情了。现在是十一月嘛，那如果九月十月是大涨啊，大涨啊，那你对于十一月是不是就比较没有期待？是不是？哦，我的公正，我是讲选举行情啦。美国嘛有双股行情啊。啊，我阁问你啦，前一阵嘛有公布嘛，讲很单些劳动基金嘛，你不是有迄劳动基金、退休金啦、劳退啦、劳保啦、退抚啦，一大堆啦，四大基金啦。啊，那我们称它为劳动基金啦。啊，劳动基金公干事到九月份，敢那算到九月，十月敢那无算，公司要6000亿啦，迄咱的钱啦，了解无？你嘛有分啊，我嘛有啊，大家拢有啊。咱也是劳工，也是公务员，吼，拢有一个迄，拢有参加迄退休金，或者是啊退劳退啦，劳工基金啦。那个劳动基金啊，你不是都有每一年都有提拨啊，他委托他或是委劳动基金他自己操盘，或是委托其他投信专业经理人帮我们操盘嘛，啊，给我们输6000亿啊，不是这句啦，这句没输这么多啦，我是说今年给我们输6000亿啦，6000啦，
啊，这就听起来就真麻烦，你了解无？一年底啊嘛，啊，甲咱输六千亿安尼，大家心情无介好咧，你了解？去年是赚袂少啦，但是去年嘛无赚到六千亿啊，今年甲咱输六千亿吧，看起来敢无啥合格啦，对无？啊，当然今年指数是跌啦，股票是跌嘛，袂用怪人嘛。啊，但是如果你是劳动基金嘛，你会不会想要解套？我问你啦，你如果是劳动基金的操盘人呐、啊，或是负责人呐、啊，你想不想让股票套牢到年底？你想不想？你该用来想着，黑龙江有四五条啦。四大基金还有一个劳动基金，有四五条了，四五兆了，叫四五条了。啊，甲咱输六千亿了。啊，如果你是负责人啊，你敢困得起？你暗时起来放尿，可能爱放十外届哦，因为你一定足紧张。你讲这食力啦，咱敢输六千亿？啊，这拢劳工呢，这拢劳工的，劳工的退，还是公务员的退休金啦、啊。退抚金啦、啊，吼、哦，啊，我那叫劳动基金，劳保啦，嘿啦，了解？啊，甲咱输六千亿嘛，啊，你若是操盘人，你敢困得起？你无感觉走路拢怪怪，感觉讲食歹势？啊，你的情况奇怪，你袂用好淡定讲。哎呀，美国大落啊，所以我就着了钱就应该啊。美国哪有大落？美国拢大起，美国大落，美国当年大落啊，美国拢大起在大落。我甲你讲，美国就无落遮济。从十月份的时，美国先反弹，啊、哦，日本嘛反弹，人拢过季线，韩国嘛反弹，人拢过季线还扭转季线向上，德国嘛反弹，拢过季线，啊、哦，美国嘛反弹。人拢前早就反弹，拢前早就骗骗着，只是起较侪，得起三成，涨了三成，过了季线。啊，咱安尼顶礼拜股伫遮，顶礼拜了，我不是讲这句啦，啊，搁伫遮，还在讨论说要不要破底。啊，人已经爬起起来，啊，咱那个股伫遮，啊，那时候上礼拜不是距离季线还非常遥远，不是一大堆人说不可能会来季线啊，不可能会涨啊，啊，今麦起来季线。好，我讲你听无？我的意思就是说，就算你不会操作，你不会研究基本面啦、技术面拢袂晓啦，你该用着门角想就好了。我顶礼拜、甲顶顶礼拜，我甲你讲会有选举行情，就是讲我们没有期待国安基金你要拿很多钱来，基本上他买的也不多。啊，国安基金那就卖讲啊，卖干嘛？卖干点嘛啦？要买唔买引导的代志啦，我也无咧唔满意啦。买不买他不买的呀，但是我就跟你讲，这个操盘的做股票的不是只有叫一个叫国安基金啊，不是只有这组而已啊，还有很多组的，银行也是啊，寿险啊，银行啊，八大行库啊，啊刚才说劳动基金啊，他四五条的啊，四五条呢，不是四五亿呢，不是四五千亿的，是四五条呢，五条就是五万亿啦，五千亿个加一年，叫做五万亿啦，五万亿啦。唔是，国安基金是五千亿咧，还是公千是用讲的咧？迄无正经的摕五千亿来咧，迄若要一百亿、两百亿，就感觉足济啊！伊就细细念啊，伊就足紧张啊！国安基金后尾也无偌济，你嘛明明知影、啊，反正唔知要到即久，唔知买一百亿无？人讲真个啦。啊，那边五万国安基金真艰苦啦！啊，因为甲咱复盘复到破底，直接复盘的啦。啊，即种啊，国安基金讲因的功劳啦，讲这段是因的功劳啦，美国的功劳啊，谁的功劳？这段起上多就是美国啊，咱跟美国起起来啦，什么功劳？有啦，有功劳啦，是进场点还蛮漂亮的啦，这个叫功劳啦，还蛮会选的，至少没有选在这边复盘嘛，选在这里，至少哎，但是问题你在复到破底哩，你在破底。哎，足心塞个！你也破了破底，啊你讲阿美国嘛破底，人美国破底马上就掉起来，这安尼，这个嘛无，这组嘛无破底，人这组比米安尼对不？
人伊嘛免复盘，人伊嘛无咧破底，对不？啊，咱安尼，人伊嘛无复盘，无像咱遮离离了啦，安尼破底，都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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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袂停的啦。啊，全世界都啊，咱大家即句啦，光复节啦，啊，唔好加在光复节来，都啊10月25号都啊光复节，只是就要给他光复啦，安尼意思你了解？我说，这边我问你啦，你那是劳动基金啦，啊，你敢输6000亿啦？啊，你要怎处理？我问你啦，你要放好企业，同啊什么代志拢卖惯了？你公务人员呢？你敢会当卖惯？这咱的钱呢？咱家人呢？了解我的意思？一定要拼命嘛，要想办法嘛。所以你看咩？一定要等时机嘛！啊，你美国股票起起来，全世界股票起起来，对吧？一起跌升反弹嘛！因为现在空头市场，美国也是空头市场，我们也是空头市场。啊，跌升反弹后，他就是这一次就做的，人讲今天这盖怎么样水？加把劲了，不是用吹话啦，就是去做啦。用讲的无效啦，你顶下讲的基本面很好，啊，这边你讲的无效嘛，无人要买单啦。你钱甲夹落去就对啊啦！你是咧开玩笑？讲个做要创啥啦？钱甲放落就对啊咧，只要企业股票就是用钱咧处理的，唔是拢安尼讲的。无股票用啥处理的？用讲的会起啊？无人买会起？同志们，我这个表格您看准不准？啊，同志们，我就跟你讲说，每跌一段之后会涨一段，幅度54.2%。每跌一段会涨一段，幅度50%；每跌一段会涨一段，每幅度53.7%。那我说这一次哈、啊、跌下来到，因为我这边没有修正，没有改，我是写到12809，后来又跌到12629，因为也没有差很多啦，我就没再改了。啊，这边本来跌了2666啦，啊，后来再把它加180啦，多跌了180点下来。所以总共这一次总跌点是2846点，跟这周差不多了。啊，我加些的问号嘛，问号就是点数嘛，问号嘛，问号嘛。啊，这周个以来加多少？啊，这差不多嘛。我跟你讲，这周哈不记了。我当初算的叫做 mini 嘛，最少50%以上。50%以上算出来就是1500点，但是我跟你讲，这一次哈、啊，他要做总算账，算什么账？因为跌一段反弹，我刚刚讲的都是这个哈、啊，第一段反弹，第二段反弹，第三段反弹，这第四段反弹，但是这一次的反弹是建立在这边的下跌的回档的调整，也建立在总修正。跌了6000点的调整，所以后面这个反弹，为什么后面的反弹越来越多红色的？你有没有看到越多红 K， 力量越来越大，就是这样来的。因为跌了越多以后，它反弹的幅度就越来越大，所以这一次哈、啊，很有可能会弹到2000点，有可能哦。啊，所以现在已经起1500点啊，让恁弹去啊。啊，剩500点，我要算啥？我讲你唔读册哈，就唔读册，日间拢伫遐要拍电动。你逐工咧划手机拍电动，你唔读册。我问你啦，真来去2000点，是一届单去2000点，还是会咚咚咚咚2000点？啊，你即马去到1500点，搁落500点会使袂？可以啊。你若1500点，搁落500点，存到去1000点，再搁去500点，再搁落一个，搁去一个，搁落一个，啊，去一个。你了解我的意思无？唔是逐工去的呢。叫你卖拍电动，你连拍电动都唔读册。我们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。追求梦想，成就非凡人生，发现价值，携手共赢，完美服务，忠于所托，挑战自我，成就非凡，精确掌握投资方向与时机，替投资人看守好每一次进出场。咨询专线02-7725-9668，02-7725-9668。
追求梦想，成就非凡人生，发现价值，携手共赢，完美服务，忠于所托，挑战自我，成就非凡，精确掌握投资方向与时机，替投资人看守好每一次进出场。咨询专线02-7725-9668，02-7725-9668。我们写的这些股票基本上都是我们操作的股票啊。当然，像创意这样股票，我们已经建议卖掉了啊，因为它已经达到了这个点啊，我都已经讲过了。第二卖点达到，所以全部都建议卖掉了啊。有这两个股票，我都建议会员要全部卖掉啊，因为第二卖点。那南电哈啊，天天讲南电已经是第一卖点。已经开始跨入第二卖点了啊，所以这一档要减半了哈，这个也是第一卖点啊，这个有，因为我这个表格哈，我已经讲过，这个表格虽然是旧的，因为呢有六档达标，可是我跟投资朋友说，有些股票已经不适用，但是已经达标的股票啊，已经达标股票表示它领先股，它的第二卖点还是有效，有效的参考，可是有些股票。我们都已经开始要修正，所以那些就是参考。那我也讲过了，有些股票不会达标，啊，因为这个一段时间要调整。那不会达标，我建议你，你看那个价格打个9折、9.5折，意识到不一定要刚好到达那个价位，因为我已经调整了，那就不可能说永远这个一直试用好几个月，每天都在试用啊，因为已经有六七档领先股嘛，像这个也都已经达标了嘛，这个也早就达标了，这个我跟你讲，这个因为当初价格设定的比较高哦，所以这个我要调整，这个价格已经可以调整了啊，这一档，那这一档的话也还没达标嘛，啊，但是我这档股票我不调整啊，了解吗？啊，像这个敦泰啊，敦泰今天不是有争议吗？敦泰啊，就差一点点，差在3%之内。我这一次写的价位大概，但是要调整啊，所以我说你不一定要马上，我们是没有操作敦泰的哈，我是说你不能够马上哈，在一定要刚好那个价位，做人不能这么怕啦。我已经讲过了，你那个价位，你要嘛你就跟着我操作，我带你卖嘛，啊，不然你看这个表，你不能说哦，一定老师写多少就是多少。啊，你马上就过节的呢，就奇怪，你哪叫过节？你怎么那么固执呢？你好固执啊！这个有弹性的，你怎么刚才3%5%，你也不要太计较啊！啊，了解我意思不？啊，那我认为接下来可能有比较动能量比较大的，你要注意这一档了。那这个两档已经不用解释了啦，这个我底下 TG 里面的共轨啊。啊，我也一直跟你讲，你唔通去买一支啊啦！你若买，我也袂好你啦。我伫早起也伫讲，早上我就讲，我 TG 里面就有讲，我说哈，很多人呐，今天都一直在买那个蓝电。啊，我特别买啊，你特别买，我讲哈，你12,629，你不爱买，你得讲你看空。啊，蓝电跌180块以下，你得讲无效啦，这股票就无效，就无效啦。啊，这个2.6、2.7、2.8，要300，啊，你才底下扣扣堆啦。啊，我要卖啊，你要卖，啊，我要卖，你要卖，啊，你唔得我做，你计较这小花钱，哎，一张起起来起10万，10张起100万，1000张起1000万。我不是跟你讲说，我们不是我一直在讲说，我操作这档股票又不是说没有失败过。我们242块买进，228.5卖出，停损卖出186买回来，然后呢怎么操？我跟你讲，我上个礼拜做的那个，我跟你上个礼拜那个举那个例子啊，就是你买100张卖100张，买回123张，报到现在哈，都要赚1000万。不你搞外生化嘛，看我样嘛，赚90几块了，到今天上观点了。啊，你要减码，减码就是讲，你100张要卖50张嘛，意思是安尼，无你上少嘛要卖30张，
啊，你要卖六十张、八十张嘛是可以的，这个减码嘛，就是袂用个袂使去买啊啦，这支袂使去买嘛，短线袂用买嘛。你若要做短线，当冲是还阁会当了解啦，但是你。你若讲今日去做当冲的吼，还阁会使解税。你若讲今日去买离啊两百七啦，两百七十几啦，你真应该读册，你唔通逐工咧耍电动，你听都无好笑，我袂甲你评。吼、哦，星星，我们买一百一十三啦，我们也都建议减半了哈。啊、哦，但是我做的股票我都不是每一档都公开，这个我们买在123哈、哦。我已经讲过，我们也不是像其他老师买了每天都在买股票，然后表演，然后买了手上让会员持股50档、100档，我们也不是这样。你看我讲的都是这些股票，哦，那四星对不对？四星我们还没有建议出清啊，啊、哦，因为它价位还没有完全到嘛，因为这个我会调整价格。那这档股票呢？哈，这档股票已经达标了。那老师，其他的呢 ？IP 股这么多，对吧？这支股票本来就无啥套牢啊，这支股票嘛起不少啊，涨了六七成。你看 IP 股啊 ，IP 股啊，哈，骗骗叫，你看 IP 股。大家啊，当时 IP 股大家不是嫌噶，讲什么晶片受限制怎样？我讲，迄报纸听到，迄无影的代志，你唔通乌白听。你个创意卖伫383块，你就是看报纸，你就看报纸，你才安尼。你要听我的。人家后来澄清，人家报纸创意说，我们受中国那个晶片影响，1%、2%而已啦。啊，你啊，对不？我也不爱讲。啊，南电当初也是一样啊，但是现在涨起来以后，它会肋骨轮动嘛。你看，像钢铁股也涨了嘛，钢铁股现在很漂亮啊。对吧？早上我连线都讲了，那航运股你要注意哈，航运股也会补涨。那所以我跟各位讲哈，我不是，虽然我这次价格有点调整，但是我认为哈，长荣跟阳明哈，哈，你要注意。我也怀疑长荣、阳明哈，尤其是可能哈，这礼拜哈，反正出现一个跌停板都不一定。啊，我用药的啦，不一定。啊，因为这只股票现在很活络，很有可能出现涨停板的哈。这几天很可能出现涨停板，就是这个，你要注意一下，这个，就好像类似像上礼拜突然间给人家跳空涨停板一样，这意思是安尼。啊，这有的起较济，你能卖个懵伊啊。啊，这支股票哈，利空对吧？你免烦恼，我也知。我们现在没有在做敦泰，但是我敢讲敦泰。存泰，啊、哦，提炼那个存货损失，那个没有关系，那个正常啊。他以前就提炼过了，那只是有些公司不提炼，他自己提炼而已。那是财务上的一个操作，财务操作，因为你不懂，你就不知道。所以我反而跟你讲，那敦泰啊，拉下来，如果压下来哈、哦，要站在买方。但是我们现在是没有。那至于我会不会带会员买啊，我明天才会决定。那你有这些股票，你来找我。啊、哦，你自己不会卖啊、哦，或是不会买，你来找我。我已经讲过了哈、哦，因为我们这一波其实让我们会员也捞了不少了，那观众也捞了不少。那很多人都是用基本面操作，不会赚到大钱的。你看今天涨停板的股票 ，IC 设计股基本面嘛不会落后啊。我说今天有涨停的 IC 设计股嘛不会落后。股票是用钱咧算的啦，你卖只讲基本面，技术面较重要啦。我已经甲你讲过啦，股票哪咧烂吼，基本面不如一碗泡面啦。哪咧起哈，基本面哈就是大面啦，基本面咧起的大面。我顶面甲你讲过，现在涨的时候基本面就是大面，好不好？那你加入 Telegram 或者是打电话，你如果要跟着。我们一起同步啊，用手机简讯操作的话，打电话到公司来询问。今天的报告到这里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明天见。本公司。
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